人今天吃富胖达，应该要送到了。我刚才听到电梯的声音。芭比，你只录18秒。我刚开始录而已啊。你只录22秒。我刚开始录啊，因为我想说今天，对啊，我们今天这样子六百五，我们今天吃650，怎么感觉有点好像有点少哎？我看一下有什么好不好？小猫里面都是肉啊，因为我们对啊，我们今天是吃 Subway 啦，然后发票在这边。哦，是610啦，这边610。哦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要小看这一盒。为什么不要小看、這個？我上次吃这一盒的时候，我觉得超饱。真的吗？对。哪一个是我的、啊，妈咪？你把它撕开，怎么知道？上面有写字。鱼，你是吃鱼吗？我是吃尾鱼。肉也是吃尾鱼的、啊。我这是双。这是两个起司，是它。这是阿优的双起司，然后这个牛肉是你的，这是我的。好，我们一个一个看，你的是什么？你不要小看这样，它其实很多。你的这个是什么？沙拉。沙拉，火腿。火鸡腿肉之类的。火鸡腿肉起司。你是加沙拉，真的还加的？这样很饱，好不好？啊，我看一下天拿的，天拿的是什么？我上次吃掉我就超饱。平均一个就是150啦。总共600，610嘛，平均一个就是150。然后没有啊，他们两个的可能会便宜一点，我们两个可能会贵一点。我们两个比较贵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两个没有吃淀粉，对，所以而且有加肉。我的是有加 double 肉的，所以我们两个的可能在200块左右。你要就吃啊，这个肉一起吃啊。我们偷偷看一下阿优的多少钱。你要吃吗？阿优的比我贵一点点。我看一下阿优，反正总共是610。那你们两个这个是肉少。阿优的还有点都是冷的，没有温度的。阿优他有加气死。阿优有加气死哦。我看一下阿优，阿优在上厕所。我昨天就叫他不要吃那么多鲑鱼。我们昨天吃，阿优的气死都看不出来，哪里有气死啊？但是搭不去这个啊，这个、啊、都是起司啊。这是起司吗？那个是你的肉吗？可能融化在里面了吧。对。它是吃尾鱼哦。嗯。还有你的好喽。哦，这是阿优的。阿优，你还好吗？阿优在拉肚子。阿优是一条啊，是毒的。我是鲑鱼的。我是说你的大便是毒的。是鲑鱼的。我要喝什么呢？问他有没有拉肚子，他说他是鲑鱼的。啊，没有零卡，我想说不要喝太多。现在不想喝酒，那我冰箱已经没有零卡了，原本想说喝个零卡可乐，那我喝水好了。哎，不是这瓶，这瓶在旁边。我刚才，今天订富胖达稍微，我们今天是订富胖达，对不对？今天富胖达比较慢一点。先喝瓶水，这是我今天第三瓶了。我打算明天开始要实施我的碳水很低的断食计划了，开始要努力一下了，因为我接着月底要去北京，然后所以饮食就会很乱，所以我觉得这阵子大概10天左右要控制一下正确的饮食。爆了。气太多就是会这样，怎么了？妈咪都说他是大烂货。什么什么大烂货？你在讲什么？妈咪说，我常常用，我10次可能用完了，可能9次。哦，新店蔡玲说这台他很气，每次都被他气死。不会啊，我用觉得很好用啊。他都会，我觉得他的我每次用的设计没有用的，
我觉得是你没有把它卡进去，我一开始用也是这样，可是你要把它卡进去。姐姐你要做好，你我是每一次都飞出来，你都飞出来，你们要把它卡好，卡好就不会那个。我觉得我有卡紧啊。你有卡紧吗？哎，他有写出单价啊。哦，阿佑那个不便宜耶。我是从配置。阿佑那个210，我们看。怎么可能啊？你自己看，阿佑那一个不便宜。是家人的。对啊，尾鱼的那一个啊。他不是这样打。还是他随便打。对，他不是这样子。对啊。你看这样。看一下多少钱。他是这样。你查得到你的订单吗？很好啊，你看，没有两，你的212，我的212，对，哦，所以他只是把它加，他是加总，哦，我的最贵212，那我的阿优的125啊，阿优的那个尾鱼是125，然后新店蔡依林的是168。天拿是105，对，我们两个最贵，我们两个一盒都快两，就要200块左右，他们的一百。你那个可以买2周。可是我这差很多哎、欸。那、啊、我刚不是跟你说差很多，你还怕吃不饱？肉没有很多、啊。其实你要不要菜？其实你要一点菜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菜有多少。你的菜不少，你的菜蛮少的吧？要不要来点加点菜？我菜很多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菜有多少。不要，确定哦，那我要吃喽。它这个很厚了。就吃这个会稍微健康一点啊，不然真的最近。上次我就吃过是这样。对，不然最近我的饮食真的是，比较乱。我没办法吃你。为什么你没办法吃啊？我好怕我今天去不爱鱼那么多。我昨天就叫你不要吃。阿佑在拉肚子，因为阿佑我们昨天去吃，藏寿司，然后阿佑拼命吃鲑鱼，生的，对。那要烤一下下。嗯，那一种鲑鱼好自烧，可是我跟他说叫不要吃。他吃了大概一罐一小格的话，他应该吃了10个有。有吧？八个有。他吃超多。嗯。像是喜欢的东西，你都要知道适量，不能吃太多，知道吗？豆松蛋被吃。可是我觉得他这个肉没有很多，是菜很多啊。不过200多也还好。那你吃600的，600的。不。我吃的饱。嗯。你要不要加点菜？我可以分你一点菜。我吃不饱。我分你一点。我刚就问你。你吃不饱吗？有，我吃不饱。哇，你们现在食量都变大了。姐，你吃得饱吗？你啊，因为我不喜欢番茄。姐，你吃得饱。姐，你要吃酱，你可以拿爆啊，因为我的里面有青椒。你该吃不饱，再拿一点椒。我还有气死。嗯，阿佑，你那个是一整个。那个6寸哦，跟周子瑜。嗯。你那边，我再给你一片，下面有。吃这个油，因为我什么酱都没加、啊，所以有点那种像在吃草的感觉。你没加酱哦？你没加酱？冰箱有酱，你要不要加？有和风酱。你真的不要加。加和风酱好。有冰箱有和风酱，我记得，我去看。我记得我是加蜂蜜什么酱。我加了美奶滋，麦当劳。我加美奶滋哎，我加美奶滋哎。我的是蜂蜜。这么过期啊？没有啦，这个不会过期啊。那个才刚拿完没几天呢、欸，上一次的呢、欸。然后加点和风酱，那比较好吃。我也是美奶滋哎。你也是美奶滋哦。哎、欸，他吃冰块吗？对啊，阿佑今天很饿，那个都拉出来了。都算了。所以我们今天中午没吃啊。你对他早上吃很少。嗯？对他早上都吃很少。我早上最早吃的比较多。哦，他早上吃一点这样的。嗯。其实蛮推荐，如果。我们想一般吃 Subway 就像我觉得说一定有面包，可
可是它其实它可可它那个选项很细啊，就是说你可以选你要加什么加什么，大家可以用用看，然后也可以不要面包，可是吃起来不便宜就是啊。我就说我戒牛肉，然后你要什么就吃寿喜烧，寿喜烧，然后都是牛肉。Hello， 这就是。